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象棋世界》栏目，我是唐丹啊。今天呢，还是由我跟张强老师一起为您讲解天天象棋2016年全国象棋男子甲级联赛的对局。今天呢，要带给大家的对局呢，是在这个季后赛阶段啊，这个成都队的苗立明呢，先手对广东碧桂园队的一盘精彩对局。对局的双方呢是苗立明对阵郑文彤啊，他们两个队呢，应该说呢，实力上来看，肯定还是广东队占一些优势，但是苗立明呢却这个发挥神勇呢，战胜了郑文彤啊。但是前日子我们已经讲过了，就是吕钦老师把李少庚赢了，啊，都是那场发生的这个对局，啊，在这个半决赛这个阶段。所以说，最终呢，这盘棋呢，作为这广东队来讲呢，这个郑文彤虽然失手，但是总体呢，还是取得了最后的胜利对，许霖川老师也是赢了孙皓宇大师，所以也让他们进入了决赛。对，但就这一盘棋而言呢，双方呢下的还是挺有意思的哈，可圈可点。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对局的过程啊。红方，红方是中炮开局，当头炮。黑方马八进七，然后红方是兵三进一。苗立明呢，反正呢，这个啊，外号叫小神仙。这个有的时候呢，发挥的一般般；有的时候发挥的挺神的。反正这个大份儿呢，就是说这个冠军级的特大呢，他也赢了不少啊。就说的他的棋呢，确实是还有他的内涵啊。怎么说呢？这个确实象甲当中，胡老师说象甲无弱旅。特别是这些久经沙场的选手们呀，都有点自己的东西啊，也都不可小觑。然后红方先走红炮八方平这时七，候先炮八平七。对，这个我们最早写的那套书啊，布局变招与对策，我和严老师、严文新老师啊，把它定义为是骗招。这个直接就，我记得您说过这个布局，但是这招棋呢，就是时至今日呢，就是说他骗呢，就是他能收得回来，就是黑方你都应对了呢，他也能再走回呢比较正轨的这个棋啊。原来呢，我们给大家推荐的招法呢，都是走士卒进五，然后红方马八进九，黑方再马四进二。那么通过实战呢，应该说这种走法也没有问题。我个人也跟苗立明下了一盘，啊，这个也取得了非常好的效果啊。苗立明呢，这个对阵郑维彤呢，他呢，可能从心态上来讲呢，他也是不是说跟像有一些比较俗气的选手，哎呀，碰到郑维彤了，郑维彤最近太厉害了，我很害怕，我抱怎么求和？他没有，这个作为棋手来讲，确实应该讲究自己的这种气节啊，你得作为棋手，你得敢于拼杀呀。就说当然我拼的过程。我有稳一点的，我有凶一点的，这个都没关系，我们都可以理解。特别是很多年轻人，哎呀，碰着高手就抱脑袋去喝，这个风气确实不能助长，啊，确实是这个诲人不倦其实这炮八平七也是苗大师很擅长的一路走他喜法。欢这么走，啊，然后呢，黑方走十四进五是老招，然后郑维彤呢，他呢还与众不同，就是他呢有时候不接受这些常见的走法，他有时候也要创新，那所以说跟苗立明碰上呢，就往往容易擦出火花来。这苗立明可能跟一个普通的大师走啊，大家一般都是四四进五啊，对，人家走的走的多一堂堂些，正正，他也不一定占了便宜。反正，但是他这点倒可以值得肯定，就是他也不会跟你背合谱，他一定跟你揪着走。但是赢不了，他该和他也不会乱走。那这个郑维彤呢，就走飞象他就象啊。三进五补对，黑所以手，说郑维彤呢，这个应法呢，又是与众不同。他就故意让你拱，他是这么一我个变记得化。按张老师您那个书里写的这个飞象就是被骗了，就是被这个炮八平七这个招法，但时代呢不同啊，这个郑维彤呢在后边呢，他还是有所一这个个深创入的新研了，究，对吧？而且这个棋呢，
也在不断的发展变化。是啊，这招棋呢，现在来看呢，应该是中性，啊，不是特别好，也不是特别坏，就是这个逻辑。那从最后的结果来看呢，张辉同虽然说是被苗立明杀掉了，但是也并不说向他进武这招棋就不行。我们必须要客观公正呢来看这些招法是否经得住考验，它是否合理，它不像呢也行。对，还是挺巧。相对来讲呢，没有知识呢更加结实，我认为啊。对，因为不给红方冲击兵的机会。这时候他的确是，那红方必须得冲击兵。你就让马分进行，你就坏了，你就上当了。这时候跳马，那是马分进行，你这就坏了，等于黑方卒一不用攻啊。那就是三兵编马五七炮的棋。不一样啊，这边兵可以不用，以后不攻，就是等于红方先马八进九，人象三进五，你炮八平七，人马三进二，黑方反先。对，这个棋等于黑方卒一进一不用着急走了，他以后可以十四进五，但是这个棋呢也不是绝对反先，就是黑方呢，这是属于正常的一个变化了。黑方十四进五，可能红方居九进一吧，就是另外一种变化。对，那这个棋呢，就是说红方没有这么走，他也是希望呢。有一些挑战性，他走兵七一，对，冲兵。嗯，黑方呢，他是走黑方直接就十四进五补一手，这是改进。对，这个时候，这个郑辉同呢是在这个局部上呢给予改进，因为呢，原来的棋呢比较粗放一些。还记得就是说可以是否马三进二跳上来？对，原来都是马三进二，然后红方一兵七一补，对，吃一飞掉，然后红方一车二进五一捉，逼他飞一个高象，对，然后红方一马三进四。那个李来群呢，杀了一个那个，不是特别有名的棋，这么一个比较经典，但是也是一个教科书的这个。他车二进五一斩，然后马四进四一扑，他一拱七度，马四进三往里旋。对。然后后来登龙象。黑方这个两个高象啊，就是有一个问题。那个棋就说的李来群当时很有创造力，就是说他当然力量也大哈，这个再有创造力没有力量也是没用，他就只。强行马四进三跳下来，是不是？就反正我记得是什么地方，怎么马登双象就登了，就七象把对方干掉了。对，反正是类似这么一个思路吧。这个时间过得太多，我也没有专门去查这个资料。反正总之这个象飞起来呢，还是有点尴尬。红方或者稳健，后来我们说车二平六，红方也能够略优啊。对，主要这个俩象高象以后，这个二路马很尴尬。高象那肯定他不舒服。高象把自己都别住了，所以说郑辉同呢这个地方呢他有一个改革，对，他不是他再一股呢他高象呢把他飞掉，对啊，这个棋呢就是从这个整体上来看呢，就是黑方毕竟还是飞了个高象，对，还是呢有一点尴尬啊，对，黑方有一点小毛病，是，但是呢郑辉同他是这样，他呢也知道这个棋不见得准占优啊，对，但是呢他呢要力求啊求新呢，他认为自己的实力比较强，在后半局呢还能与对方呢有这个纠缠甚至取胜的机会，对，而且这个新招也让对方有一定的压力啊，现在是这种状态，就是郑辉同呢碰一般的大师啊，他的心态呢就是他有时候后手啊他和棋他都不愿意，所以在这种心态上呢他是走出这儿的棋，对，所以他这个棋呢并不是赢人的招，而是他求变的招，这个我们必须要客观的来看，这个并不是说他推陈出新，我走出一招棋很有震撼力，对以往的思维啊打破这种观念，而且很有生命力，他不是，这个棋我估计没人学着这么走，飞个高象这个慢了吧唧的，但是他就是临场呢或者说他事先呢做了一些准备，他是求变的走法，这个我们对棋手这种性质要理解，然后红方呢这个时候呢苗立明呢他抛弃退一，对，他也很灵活机动的去啊针对性的求变，对啊，这个呢也是局部上的一个好手，就是通过这个调整呢可以把自己的阵型呢走得比较协调，他跳边马正好马二进一，对，跳边马，对，你的意思呢就不是特别大了，对，黑方这时候正好就是车一平四，对，车亮出来了，他这样子这个车出的也很快，对，红方挑正马去打象，反正这个棋呢黑方也得看着挺忙到的，马八进七，因为这个进车捉马他车九进二你白走，你进车捉炮他打象，
所以黑方强行马三将。这个走法也是很不错，正好打不了象。打他打象这个车四平三，四平三捉。以金女宝他送鸡卒一吃的飞机象啊，这题我们给大家摆一下吧。对，因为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呢，就说的不见得正好能跟我们节奏这么快啊。打象的话，它有个车四平三。对，他呢这个象呢，他是故意引诱你吃，但是作为职业棋手呢，这个地方他不会犯这样的错误。你正好马炮呢在同一条线上，对，这个炮走不了。对，你金车宝。这个呢，车力险地，对啊，这个黑方正好有一个强行阻断，你一飞，对方象七进五啊，对方再飞象，你这儿就丢子了。对，你车三平六，他还可以马上进三啊。嗯，这个蹬的这个炮肯定是要丢了。对，这儿所以得不偿失，这个棋就马上就败了，败局已定了，不是得不偿失的问题啊。嗯、是，所以这个棋炮不能打象。啊，这个也是郑维彤研究的心得。你炮不能打象，我就是问题不大。嗯，但是苗立明呢，这个走的也是不错。就是说，既然我不能打，我将来瞄着你打。对，他也是把中炮先拆开。苗立明他，我估计对郑维彤是什么心态呢？嗯，我布局上呢，给你布一个阵。对，如果占不到便宜，我就先求稳，我先立于不败。啊，当然苗立明这个实力现在来看。跟郑维彤他还不是一个层级的，对啊，这个郑维彤、王天一、赵欣欣这三五个人，可能包括许云川状态也不错，啊，蒋川啊，这五六个人，郑维彤这几年也是进步很大。这我刚才说的这个六到八个人，可能是属于超一流阵营的啊。那个任何比赛都是这几个人靠前。嗯。然后呢，这个苗立明呢，可能是得再往后边十名以后的这个选手，但是他也不错，就是他偶尔呢，他发挥的也是。挺神的啊。嗯，他今年的联赛呢，这个季后赛也下得很不错。对，他联赛对前面一段下得不好，对季后赛下得很神勇。他赢了这个上海的孙永征特级大师，他赢了孙永征，赢了这个郑维彤。对，也是帮助他们这个四川队对进入这个棋呢。正常来看呢，就是黑方应该把象呢圆回去，对阵型呢也较为工整，但是红方呢通过补象或者车二进六。啊，当然，车二进六现在也没什么，他可能博士或博象吧。对，就说这个棋呢，总体上来看呢，就是双方呢这个各有千秋啊。嗯，这个是不是还是红方稍好一点？对，也可以说红方略好一点。对，黑方这个七路马应该是比较弱的。嗯，有一个弱点在这里。将来也不太要紧啊，因为他九路车晚嘛。对，关系不是很大，就这个棋比较正常。嗯、那郑维彤呢？对，他就是在这种想求变的思维下呢，嗯、他就不回象了，他就也走得很怪，他就平炮打，就直接炮二平三。他是不是希望红方补象啊？补象，他是不是有一个炮八进五？嗯，这么一个偷招。对，就说很正常的补象。哎，我马有根，然后对方这炮八进五一点，弄得红的很难受。嗯对，吃完了以后，他炮三进五一打那一串。对你不管怎么交换，这个炮三进五一打，这个都有丢子的危险，这个、很麻烦啊、嗯。所以说，这郑维彤呢，他有啊，他想隐伏着这么一个手段。当然，这个棋给苗立明呢，是他是不会上这个当的。对他当时走了一个车九进二，也是很老练，这要车看住这个、嗯。这种棋，苗立明是不会上当的。嗯、那他。这个棋就有点尴尬了。你如果退象吧，跟刚才的意义不一样。对，啊、这个换子以后，这子还往回退。对，退完车二进六一压，肯定红方占优。对啊，要飞象的话，是不是也这个？飞象也太尴尬了。对，所以说这个棋呢，七五难下。那么郑维彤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嗯、就是说他一再求变的情况下怎么办呢？好，那稍后呢，我们再继续给大家介绍这个精彩的对局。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各位棋友，欢迎您继续回来。那么这个难题呢，郑维彤呢，可能临场当中呢，他可能也有一定的设计。我们看看他是怎么走的，他就走了一个车四进八，弃象。直接。弃象呢，红方没有不打象的道理了。对，只能这个进炮打象。那顺水推舟，先把象揍了再说、嗯。然后突然呢，黑方走了一个卒七进一，
哎，这招棋，啊，像一个这个飘忽的剑客似的，走的是有几分飘逸哈。当然，黑方还有车子平七，车子平三，车二进二，就生把你的车关底下了。啊，车子平七不行，他从这个突破呢，这个点呢，这构思还是挺巧的。对他想来一个退车捉双。嗯。那这个棋红方当然不让，只能先拱了。对、啊，这个没正好有一个退车捉炮捉兵。对，这个棋呢，倒是有变化了。对，这感觉第一感就赶紧把炮退一步嘛，那先吃个象。他是这么一吃，这个郑维彤呢，他是怎么设计的呢？他不是设计的跟你求和、跟你平稳，他是设计的让你也难受。啊，进炮有个串打。对，象三进五飞一个，你飞哪个象，他都硬把你打掉。哦，对，打了以后又打那个车，这边还蹬这个车。对，这个棋呢，这有个巧妙的一个战术。对这个苗立明来讲，苗立明肯定不会上这个当的啊。苗立明就善于走这样的招啊。对，对，苗立明这种招看得快着呢。有一个打象。对，那只能车二进九交换。对，你这个车是没有根儿啊。对，你吃了这个车，人家炮五平一再打。炮五平一再打。那坏了，这个打着两个字儿呢，这还吃着车，啊，还得推这个车，这个棋太尴尬了。这个红的叫什么棋？这个走了半天，先吃一个象，对，后边丢回来，车二退七回来，那可以炮一进二，还可以下个底炮。对，我就打掉你，把你拉住，你这红的什么也不是了，对吧？对，所以这个，对，原来这个看着很简单的，其实暗藏杀机呀、啊。所以说。郑维彤不会轻易给你一个象，对，给个象、啊、我就想炮退一。所以郑维彤呢，他这个招啊，他是隐藏着杀机的。那么苗立明呢，偏偏呢，这个他的棋感也是不错的。是。这个临场呢，我也正好在旁边看，因为我们都半决赛、嗯，我们都在一起。是。啊，这个呢，就是，当然我们不能走到那个面前去看，就是看苗立明那个表情啊，他还是挺来劲儿的啊，就说他这个。他也是走到他是很投入的，对，经过计算啊，就苗立明这个棋手他也很有特色哈、嗯啊，对，他就说越是大战，越是对这个强的这个对手的时候，他反而发挥的比较出色，他有的时候、啊、这个不经意的那个场次啊，碰个什么那个边远地区的，那个不是特别厉害的队伍，他有时候到阴沟里翻船，他这个人的个性呢，作为棋手的要求来讲还是有缺陷的，但是他棋的。还是有一定内容的啊，我们要一分为二来看。这个弃子就很精彩，这个做法。对，郑维彤压力很大。对。那郑维彤只能先吃炮了，这个已经没有选择了啊。然后红方一拱，这个逃炮呢，郑维彤又不肯。对。逃炮被红方象一补，这少一个象还是少象少兵，那还要后抓，这个压力很大，忍无可忍，先吃一个子。吃一个子。那红方苗立明呢？本来也有马三进四可能，对，跳马还有登中兵啊，但是苗立明呢就力求简洁。苗立明啊，他这个还是掌握的这个火候还是不错的，嗯，就是他当时可能也觉得这个棋并不是就胜势，对，但知道他，但是他呢可能有一种自信判断呢，就是这个棋呢、嗯、我基本是不会吃亏，对，啊，而且呢还有一定的进攻的可能，对，然后他呢。保证在自己城门不失的情况下呢，再跟对方呢较量一下。这棋黑方多个子，但是这个八路车很差。对啊，他位置不好。对，这个棋这个也只能炮七退三。对，先回来。他也没有办法。对，因为人家兵一吃车，车还得回去。红方这个顿挫走得很比较啊，这个炮四平一，先把他这个炮打难受了，炮七平九。对，这个。这个棋呢，就是说红方还有一种走法，嗯、就是他冲到底线去。那他不是具有这样？车逃再拱下，将来再撞个士，就说我一个兵呢，至少会换两个象一个士。对，那少一个子也不是说亏。对，这不实惠啊！太差了。红方主要是配置厉害，他双车在，还有一个炮。红方也肯定是要好一点，立于不败。对。但是那个棋有可能不好赢，就说的赢的机会要小。嗯。然后呢，这会儿苗立明呢，就是，既然我这么走了，我就不让你车出来，这个也是他的一个办法。车二进七。对，嗯，这个棋黑方这个车炮动不了，这边车马好像也没什么太好的位置。对，这个地方啊，郑维彤可能是早就脱离他的研究了。
对，这是终局阶段了吗？然后呢，这个张维同呢，就是这个地方呢下得过于保守了。他这个车炮那个怎么调整？好像也没办法。这个暂时是动不了了，因为你这对，么对车肯定吃亏，是不那是？丢子了呀，啊，对你局。把这个大子丢回去了，少象这个残局肯定不好。对，这个棋呢，吃象呢，可能又暂时又不敢，吃啊，象他车二退二以后，还是能把子吃回来对，的。他最快车二退二，车二平就吃回对，来车了，二平一吃所以这炮，个车只能保留嗯，这条线，他得应该走车对，三平五。就先打通中路。那红方，比如说红方是不是得补一手士？那我就马二进四吧，马二进四就跳就下来往里跳吧，将来什么了，马嗯，四进六，马六退七去咬那个炮去呗。对，就是那个九路车见机会再出，他现在出不来嘛，我只能，对，将来只能我出不来的情况下，我只能等待机会啊。是，那嗯，这个车三平五呢，应该是比较好的一招棋，就说这个棋呢发展下去呢，黑方呢还是很多啊这个周旋的机会，但是这个郑维彤呢，嗯。这个太想把这个九路车出来了，嗯，他呢走了个车三退二，对，这结个，果呢就是。错失了防守要道，本来这个条线很重要。对，这个防守要道让开了以后，反而受制于敌，红方车二退二一卡，嗯，那黑方只能马二就马二进三登进三车，登车。马二进四这车二平一也是这个丢炮嗯，马二进三，他车九平七就拉住。这个时候了，嗯，呢，郑维彤呢达到基本的目的，车九进对。二出来了，对，啊。这个地方啊，就是说红方暂时还是少一个子，对，当然说一步我就能吃回来，那就和了。那就赢不了对，这个残就是局说了。这一砍、这一拱、这一打，一个交换，这个棋子呢就基本和了。他可能对，不会吃，吃也要和。对，他一捉这个，他还可以退马，马三推四，啊，这个也基本上和棋嗯，啊。这个红方这个不好谋兵啊，所以对，这个残局应该要和，嗯，或者说吃了炮，嗯。车九平八再拉住你，可能也要和。对，就是这个棋应该是合适啊，但这个棋呢，这个苗黎明呢，他又觉得有机会，他就不干啊，对，他呢就选了一个象棋进五，但是这个招飞象呢，却是一个小漏招。飞象，对，这个棋呢，就是红方最厉害的招法，就是走炮一平二，这个临场呢是有难度的，哦，这样，因为下连，步准备兵一进一对，呀，我用兵把你炮靠死，你哦。也逃不掉。就下围对，棋似的，我把你捉死了，是，把你提掉。对，这个棋呢，黑方就头疼了。这也没有，就是防止黑红方方这肯定对占优车，了，对，红方过兵保住了，把你炮肯定捉死了。对，然而后你且这少个个将来象最了，多就是换子。对，那飞象什么毛病？为什么说是一个小漏呢？这嗯，张维彤也没抓住，所以说这招这盘棋呢，张维彤呢输的呢也确实是什么呢？就是说一个是。那车三退二走的就有毛病。第对。二个，这个地方马三进五，嗯，最后一个好的追平扳平的机会呢，又错失了。对，这个棋为什么这个马三进五就这么一个瞬间呢？啊，这个马一蹬呢，就逃脱了，因为你现在不能车吃我，车吃我马五进七一将，我再对，吃你就还输了。那他只能车七平五，对。只能车平我吃，现在嗯，你也少一下嘛，然后我赶对。快来对车。这个也只能这个对掉，或者你对掉，你看你对掉，我吃掉你，我还有套你死车的棋，我还对，还吃你吃着兵，兵，我还对，能炮九进二，对，啊？那你厉害的车五平二，就平常他那也我是就交对换，了你，对了你这个炮啊不一样了，我没有这个车的负担，我对，炮是活炮，这样一人少一个象，对，一人少一个象，嗯，就说呢。红方当然兵过河了，肯定还是红方优势一点。对，但是这个棋想赢嗯。啊，就难度很大了，因为对，黑方子儿活了，红方也有顾忌。对，少象还是所以说黑都有方这个顾马忌。三进五呢，是恰到好处的一个解脱的机会。嗯，这个棋尽管稍亏一点，红方要想取胜啊，这个难度是太大。所以，但这也是对，实战也是没有想到的。对他这个。嗯，当时可能时间也吃紧，压力也大，然后他就没想到这个。他也就直接这个车九平八对车。这样呢，这个嗯，相比呢，红方就接受了。对，
我就高高兴兴接受了。红方的这个阵型很稳固，没有这个后顾之忧。这个棋最主要是黑方是残象，对，张国忠又不肯吃兵，是因为他怕他抛一进二啊，啊，还是或者抛一平五啊，他都很难和，对，啊，他和不干净。总归是少象，以后要少兵。他结果走的是打，这个棋更坏。对，这样他僵。红方呢，等于先手把这个国兵留住了。对，这样还不如先把这个国兵吃了再说呢。是，可能更顽强一些。那对。红方这一将，对，和十六进五，等于红方利用先手将啊，他这个先手将也很好。苗立明这个残局啊，确实还是不错的，对，他是比较过硬的哈。他只能支势啊，红方这个兵呢向里靠，现在这个，对，兵啊不用太多，一个就要命，对，尤其少象啊，这个有炮有兵，不是他到位了，对你有少象有中炮。对，黑方呢就必须得把他赶走，不然这兵三平四太厉害了啊，那大刀剜心啊，对，炮五平八准备下底炮，这个也盯不住，根本来不及吃兵。然后车八平二过来再捉一下，对，红方呢再炮八平七，炮八平七呢就是准备将来这个七路车移动的时候呢，这个有闷攻啊，对，他是准备这个手这个棋，他也就炮七平一把这个炮九平一，炮九平一把这兵打掉。红方这个时候他就把中兵呢吃到手，对，正好车七推四，这个七路炮很厉害。就是严格意义来讲，就是车炮兵对车炮单元象，只要形成攻势，这个兵卡到位置了，那都守不住。就是少一个象，就差距这么大。守不住，哎，车马兵能守，车马兵的进攻，如果这个炮换成马，还是有防守的机会。就是车马兵对车炮单元象攻击力呢稍弱，对，因为瘸象怕炮。对，炮啊，长腿兵器，它动作太快，啊，这个也是象棋的一个特色，就是说它每个兵种啊，它很有特色，它的配备就不一样。对，没办法，它就只好落了一个士。不是正好带将这个吃兵。那黑方又只能在直飞象，你要飞不住，它一架中炮就把你象去掉了。对，正好一个炮七平三。这个苗立明呢，就是说在。啊，紧张的时间内呢，他运用的还是不错的。象七进九啊，因为你捉的话，他兵三平四了啊。对，兵卡到位了，靠得太近。啊，他也走了一个炮三平二。他再晃你。对，假如你车过来，他直接落了一个象。啊，就是说，如果车过，他就放当头炮啊。对。对，然后他就是回的象哈。对，然后他下底炮。下底炮。这个车炮兵还是太厉害了。啊，他一捉他。捉。他就跑这儿来。对。然后又捉了一手，又捉炮一平二，他再回来，然后他车九退一，他这么捉，然后他对走的还是挺顽强的，然后他炮一平二，炮一平二，然后红方呢看这个二路炮呢，这底炮不行，我还再绕回来吧，对，还是挺好，他又退二路炮打，他正好一将，主要这个炮赶到，这个出将也不行了，这一将一带炮丢子了，只能十五进四支起来，啊，正好炮五平一又一打。又一打，对，这苗立明这打得挺来劲儿哈。对他只能象七进九，这个炮打的丢了，打的就说这个，对，象七进九，这个子儿有时候还是不灵活。然后车三进一，进一步，然后十六进五。他这个棋呢，就是红方啊，这一将，又一将，这兵太近了，十五进六啊，他也就是忙里偷闲补了一手士，啊，补了士，然后他是出将，出将。其实这个棋红方兵三平四送兵，这样就丢子了。对，兵三平四也可以，送一将，啊，这样他车吃兵一将，那最终呢就是说，由于时间关系，我们不给大家讲了。他车一吃兵，他车点两将把炮吃了，车炮兵呢最终取胜了。是。那么这盘棋呢，应该说苗立明发挥的也非常出色。当然郑维桐呢，也有几个失误啊。对。最终的结果呢是红方呢取得了胜利。嗯。那好，时间呢也差不多了啊，还要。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啊，今天收看了我们的节目，也希望大家呢继续关注我们象棋的比赛和象棋的节目。好，谢谢大家，朋友们再见。好，再见。